接下来呢，我们进入到今天的谈兵论道。前段时间，中央电视台播放的《大国工匠》节目当中的首次证实，我国正在研制新型的第四代主战坦克。尽管节目中并没有提及更多关于四代坦克的细节，但这个消息还是引发了众多人的猜测。在2015年的纪念抗日战争胜利70周年的大阅兵上，中国自主设计的99A型主战坦克呢，是在世人面前隆重亮相，当时就引发了各国陆军的高度重视。中国在经过30年的不懈努力之后，终于拥有了一款性能堪称世界顶级的坦克，在火力、防护、机动和信息能力等方面呢，都处于世界先进水平。但是99A型坦克算起来依然是属于第三代坦克，而第四代坦克的研发呢，俄罗斯已经走在了前头。在2015年5月9号的红场阅兵上头，俄罗斯军工最新产品新一代的T-14阿玛塔主战坦克也正式的向全世界亮相。俄罗斯媒体就欢呼啊，说它是全球首款第四代坦克，可压制西方所有现役的主战坦克，也可以说是非常的自豪啊。刚才我们在列举这个坦克带刺的时候，我们先说了一下俄罗斯，他们现在已经自称有了第四代坦克。那对于我们来说，我们为什么也要发展第四代？这个第四代跟第三代相比，它到底有什么优势的地方？现在再次划分呢是一个模糊概念，你像第几代都有，因为各个国家标准不太一样。冷战期间呢，由于是一个坦克的竞赛，也是一个重要竞赛项目，所以那个基本的尺度大致还有，现在看越来越模糊。现在如果用新一代坦克去取代第四代坦克，有可能更准，因为各个国家新一代坦克的标准不一样。你包括俄罗斯的T-14阿尔玛塔，它说叫第四代，那么其他国家发展新型坦克是不是要按照阿玛塔的这个标准来做？对，现在看的是个大问号。因为目前美国的第四代，包括法国啊、以色列的，还有日本的第四代，并没有明确的标准。日本的10坦克也叫第四代，就这么小一个小东西，然后这个能力也不是很高，也被称为第四代。如果跟俄罗斯那个人高马大的第四代相比，那好像这标准完全不一样。对，所以从我们国家这个陆战武器装备发展来看呢，有必要去探索新型武器装备的发展。你毕竟现在我们的99坦克，让我们已经有了一个这个主战的平台。但是目前呢，我们基本方式是探索一代、研制一代、发展一代。就是我现在有一个东西吃，但是不能够满足，你还得想想明天吃什么。我想新型主战坦克呢，就是我们对明天陆战主战装备的探索。各个国家都一样，所以中国搞新一代主战坦克的研制，甚至是第四代主战坦克的研制，完全符合陆战武器装备发展的基本趋势。因为别人正在做，我们也要做。如果我们不做，明天一到，我们很有可能就会落后。对，杜老师说的非常对，就是我们是在用发展的眼光在研制这个第四代。那反过来说，就像杜老师刚才提到了，我们有99主战坦克，那么从99主战坦克现在的这个性能来说，它是不是已经慢慢的跟不上潮流了？应当说是跟我们的军事战略来比的话，它能够担负起，切切实实担负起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尊严的这个任务。因为它毕竟是三代坦克里面出类拔萃的一种坦克，有些性能指标完全可以说是秒杀德国的豹2A7或者 M1A2 美国 M1A2 这样的一个性能，在整个国土防御里面能够担负起自己的职责。但是我们也要看到一点什么，我们的陆军是个发展的陆军，我们陆军是全域机动的陆军。那么一全域机动就带来一个相应的问题，现在你这个坦克重58吨，怎么机动的问题，坐车、坐船、坐飞机，哪一像运输手段能够把这样庞大的一个，虽然性能非常好，这样庞大的一个庞然大物陆战之王投送到我们未来的战场上去，这是值得考虑的问题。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未来第四代坦克对于我们国家来说，我觉得首先比较重要的一个环节就是让它小型化、轻型化的问题，更加适合我们自己的投送工具。比如说运20飞机，既然服役以后的运20飞机带一辆99A坦克，那么未来是不是我们在第四代坦克上携带数量会更多一点？那么在一次性的这种投送力量的话，我们就在一个批次里面能够投送更多的作战力量到未来的作战地区，这是我们应当考虑的问题。这也再次证明了每个国家对自己的坦克的要求和设计还是根据自己的实际需要来的。我们再来说俄罗斯的这款阿玛塔，俄罗斯说这已经是全球首款第四代坦克了。那么杜老师给分析一下，这个阿玛塔身上它有哪些新的性能，让俄罗斯人就认为这个已经是第四代的一种代表？阿玛塔跟以前的T-90、T-72、T-64，还有这个T-80，这个号称是四种第三代主战坦克相比，有过人之处。跟西方国家主战坦克相比呢，也有自己的特点，所以俄罗斯的特征很明确。如果我们去看这辆坦克，大概有好几个角度跟以前都不一样。一个是主炮，它进行了调整，目前虽然是还是125毫米没有变，但是炮火的长度变了。也就是说，如果它发射传统的像穿甲弹呀、迫甲弹、榴弹，射程会更远。
对于对手坦克穿甲能力会进一步上升。如果有了这个比较大比较长的身管，还可以发射炮式导弹，所以真正做到了点面一体远近一体。这个之前俄罗斯坦克始终是领跑，现在呢依然在领跑，所以领跑的幅度和领先的程度会越来越大。其他国家包括美国在研制不出炮射导弹的时候经常说没有用，说我在伊拉克打仗大概就是2000米开炮，我从来没有在4000米上开过炮。我想这个有点吃不着葡萄讲葡萄酸这种这个特征在里面，所以这个是一个比较大的进步。第二，它使用的无人炮塔，无人炮塔跟有人炮塔相比，它内部的空间就可以变得很小，所以成员几乎是在车体最严密防护的这个空间在作战。所以以前我们看俄罗斯的坦克在实战中，包括麦克萨拉姆的坦克和到这个格鲁吉亚的坦克，经常被对手打得这个身首异处，一个导弹过来就被斩首，经常发现车体和炮塔距离很远，那么这个成员就几乎没有生存的概率。那么如果让它的防护能力大幅提高，让所有的成员都把自己的身体的所有部位都放在这个车体里边，它防护水平可以达到极致。同样炮塔也可以做得非常小，背带面被击中的概率也会降低。另外它主动防护能力很强，你看到传统的爆炸装甲之外，你发现在炮塔跟车体连接部分大概有7-8具小导弹，这个小导弹看起来像烟幕发射器，它不是烟幕发射器，它的主要目标是拦截对方对阿玛塔进行攻击的反坦克导弹和炮弹。一旦对方有这种攻击行动，即使瞄得很准，即使是对其他国家坦克能构成致命毁伤，但这种小导弹可以拦截。所以反导作战可不是光拦截弹道导弹，不也不是在海上去拦截反舰导弹，俄罗斯阿尔马塔还拦截对方的炮射导弹甚至是反坦克导弹。所以这种能力呢应该让目前的阿尔马塔的防护能力达到那个空前的水平，既有主动又有被动，所以它这个集中罩和铁布衫和美国呀法国呀以色列的主战坦克相比要强得多。我想这几个方面都是阿尔马塔让俄罗斯人感到无比自豪的一个基本要素。美国没有，法国没有，英国也没有，特别是英国现在把挑战者二全淘汰了，英国是第一个使用坦克，在坦克发展100年之后居然淘汰了重型坦克，他说了今后我向欧洲买轻型的装甲车。所以从这个角度去分析，俄罗斯现在这种大陆军重装甲这种重金属味道依然在向前推进。刚才杜老师说了这阿玛塔的坦克所谓先进之处的几个维度，包括像它的防护能力啊，还有它的这个机动性能、攻击力，包括还有之前我们在报道当中也特别提到它的这种信息能力等等，像这几个维度是不是也就是我们评价一款坦克它算不算是新一代坦克的一个主要的方向？我觉得这是有一定道理的，因为平时我们就是把这个信息化这个指标取掉以后，就机动、防护、火力就描述一个传统坦克的一个性能指标。那么随着信息化战争的到来呢，信息时代的到来呢，信息化就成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指标。那么四个指标放在一起，就是衡量坦克先进程度的。所以也有人说，未来的新一代坦克，也就是我们讲的四代坦克的指标，前面加超级就可以了。超级机动性、超级防护力、超级火力，再加一个超级信息能力。你比如说现在一个坦克可能是在坦克之间的这种信息数据交换可能比较好一点，那么未来坦克有一个自适应组网的问题，比如说我们一个坦克出去以后是不是能够带你一个连的11辆坦克或者是一个营的这种指挥能力，自动组网、自动加入、自动自适应，而且带宽也很宽，那么你的信息化程度上来之后再适应未来陆地作战的话，你的成绩就上来了。未来的坦克我个人感觉更像一个是加了装甲的计算机，加了火炮、加了装甲的计算机在进行作战。那么这样一看了，看起来的话，三代坦克比起来，所以加上前面加上几个超级是完全符合这个特征的。是，它坦克有它自己的一个发展的趋势啊。刚刚杜老师特别说，这个英国啊，最先发明的坦克使用了坦克，但是它现在已经不用坦克了。这个是跟它的整个作战的方向、发展的方向是有关系的，对吗？它是不是认为在我的作战体系里头已经用不着坦克了？也就是说，我们要引出一个问题：未来的作战体系当中，坦克到底还能发挥什么作用？英国淘汰重型坦克是英国的选项，不是所有国家选项。你比如说这个馒头，那英国为什么这么选？说馒头我不吃了，那就是我的问题，其他人还要照吃。对，英国恐怕考虑这么几个问题：第一呢，重型主战坦克的生产烧钱很厉害。目前英国陆军在放长假，没钱。如果休假可以少发钱。海空军现在的状态也不是很好。如果这会儿投入巨资单独研制一款新型主战坦克，它所消耗的英镑，它完全无法承受，有可能这是一个比较大的负担。第二，他认为在今后的作战行动中，他是配角，现在老大是美国，如果有大规模的陆军作战，美国主要角色，对，至少你 M1 啊，然后很多坦克都会冲锋陷阵，我弄点小步战车跟着你就可以了，我只要出现就可以保持我的存在。你像之前在伊拉克包括陆战这些打仗，现在英国人说打错了，现在总统要出来道歉，
比如说那布莱尔奖也是海湾战争啊，还有其他作战行动、伊拉克战争，这个都是一种错误决策，是上了美国人的当。对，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呢，天塌下来由美国高个儿顶着，那么英国人何必去冒充高个儿？所以目前淘汰这些重型坦克可以节约很多钱。我的轻型装备如果跟美国的重型装备形成一种高低搭配、机动搭配，完全符合自己的作战需要。另外，英国对今后的作战形态的判断有可能比较前卫，说以后哪有大战，哪有这种大规模的地面作战行动啊？像库尔斯克啊，包括在欧洲的这种大作战，那都是历史，不可能在未来发现。所以他把重型坦克当成一个淘汰的角色，也完全符合自己对未来自己在联合作战中角色的判断，也符合自己对未来这个作战样式的判断，更符合对自己钱包尺寸的判断。对，所以杜老师说的对，这个英国弃用坦克，它有时它非常个体化的一个考量和设计啊。但是，我们再进一步的讨论这个坦克在未来的使用的一个用途，就是在未来的这种作战体系当中，坦克是不是依然很有用？今后陆军和坦克是一个概念。如果去分析它的功能，大概有两个方面：第一，就威慑。比如我有5万辆坦克，对手要想打我，他得琢磨琢磨这5万辆坦克他如何克服，对，怎么消灭啊？对，当时北约准备打俄罗斯、打华约的时候，就说这么多坦克，我用导弹打、用炮弹打，我得杀到手软呐，10万辆坦克我才全能把它打成废墟。所以它本身就是一种威慑能力。如果对我的国土进行入侵，我庞大的钢铁壁垒，这是一个道无法逾越的障碍。那么第二呢，今后坦克的机动作战会成为主体。我们讲机动作战，比如说出境作战、跨境作战、越境作战，不一定是在门口作战，所以全域机动、立体攻防，特别是在一些重要的区域内显示自己存在，这很有可能也会成为一个重要的指标。因为在这些区域，你的作战能力、防护能力如果达不到，很有可能在更加严密的火力打击下根本就无法生存。所以坦克无用论现在呢，看起来说的还比较早。对，是。